你会不会觉得我很菜？你会不会觉得，哎，你表现出来的非常的菜，很捞，你连白银都打不过，你可能只有青铜。那你看我现在在超神给你看啊，我现在的状态不是很好，因为下午会有点犯困，状态不是很好，但是影响不大，因为这个段位还不是很高，还不是很高啊，所以影响不大，只要全神贯注认真打。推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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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快快快快，冲塔墙上！快快快快快快，冲塔墙上！他射庄你不在，不可能给他设置保险的，你懂的。好 ，OK。又霸气啊！你还想吃钱啊？不可能的呀！啊，就是这么无耻。好。好，我逮到一个。哎呀，这个叫什么闪桶居然没有定住他，我很烦，距离居然差了一点点。哦，闪跟的时候他已经不算击飞了，哈哈，真菜。你都没看懂，你就哈哈真菜，哈哈我服，哦，哈哈我服。哦，他敢打我，我吸口血，你怎么说？懵了吧？懵了吧？给你人头。他居然敢惩戒我！我还能吸血呢，等一下，我先回点血，卸爆试驾装，拿出来，差眼了。哎，那你自己找死的呀，哥。哦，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，可以。谢宝叔，哎，中路消失了，没注意。哎，还是不能讲话。你看一讲话吧，这个细节就没注意啊。以我平常的这个水平的话，肯定是能知道的。我不说话了啊，水平再提高一个档次。回来，大桶子，缓速桶，怎么说嘛？啊，我这桶子怎么说嘛？666，我现在很认真，请不要打乱我，请不要让我解释，注意我的操作和颜值就行了。这个整位你可以起风，拖就硬拖，我知道我死，我这波是等死竞争，但我就是要拖住。别别别别，没事，小心小心。
哎呦，不应该过去的呀，怎么能过去呢？不用担心，是时候杀他们一波，是时候杀他们一波。嗯，我觉得对面的四庄尼已经完败。还是比较轻松。你不能用战绩来评判我的水平，知道吧？如果你用战绩来评判我的水平的话，我觉得不合适。你应该用什么来评判，你知道吗？就打完之后你看一下我的输出啊，打完之后我们把输出列表给大家看一看。这个蓝谁来把吃了？我已经有蓝了，但是我怎么发现队友被搞了？队友被搞了。好，空大。说我无所谓，又如何？我只能给你一句又如何。我们那儿在带，你们想回去，我可能不同意。我可能不太同意。想回去，想回去。哎，怎么说？很舒服。炸回来。舒服。多棒啊，多棒啊，这个留的多棒啊，不谈啊，多棒啊，大龙收脚还，你要看这个东西啊，不能看我的战绩，战绩可能不太好看。来来来，感谢司马桶刚底捞的飞机。没惩戒啊，没惩戒，别龙丢了，别怪我啊。他们打野复活了，惩戒马上好，再等一会儿，有惩戒必定是我的，先给个桶收掉。好，行，可以。靠，我好困啊。你想干嘛？你想干，你闷着我干嘛啊？亏不亏嘛，你自己说嘛。看上去空大啊，护住他。我叫一把啊，你移速是有点快，兄弟。移速怎么这就那么快，那么猛的吗？你这么猛的吗？总结。不行，我现在有点困，我现在需要一个风油精，真的。我现在要，你给我炸开的炸开，炸走的炸走，科比的科比。这个桶子怎么讲嘛？啊！有人说我捅着菜，我真的服。如果这种你还说菜的话，那真的。
我有无话可说，我给你展示一下挥手号，好吧，感受一下什么叫帅，亮个手表给你看一下啊，理查德。感谢四马桶的三个飞机，谢谢。